说说故事里的事儿，讲讲过去那些事儿。故事里的事，说不是就不是，是也不是。讲传奇故事，说盖世英雄。大家好，我是刘继彤，欢迎您继续收听我们的节目。那在今天的节目时间里，还是请大家继续收听由我来为您播讲的《明朝那些事儿》，作者当年明月。上一回啊，咱们讲到了已经成长为少年的万历皇帝，不满张居正包办所有事情啊，对他呢是什么都控制，因而和张居正产生了矛盾与隔阂。但是总体看来呢，局势还不是太悲观啊，毕竟他们中间还有个皇上他妈李太后呢，有他在中间调和着，按说张居正和万历的关系呀，也差不到哪儿去。可是问题在于，这位中年妇女并不是什么缓冲剂，她反倒像是个加速剂。在日常生活当中，她是充分的证明了自己的小生意人本色，哈，把占便宜进行到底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自打有了张居正之后，这个李太后是十分的安心。他发现这个男人不但能够帮着他看家，还能帮着他教育孩子，既当管家又当家庭教师，还只拿一份工钱，这实在是太过划算了。对于小生意人来说，有便宜不占那就真正是大傻蛋了。于是慢慢的，这位李太后在其他的领域也用上了张居正，比如吓唬孩子什么的。哎，一说到这吓唬孩子呀，我就想起来了，就我小的时候啊，每逢不听话的时候，我父亲总是对我说，你就闹吧啊，你闹吧啊，你这孩子你再闹，人贩子就把你带走了。每逢听到这个话的时候，我就会立刻停止动作，毛骨悚然的坐在原地，警惕的看着周围。虽然那个时候我还小啊，并不是很清楚这人贩子到底是啥玩意儿，只知道他们喜欢拐卖小孩，拐回去之后呢，会拿去清炖或者是红烧啊，这多可怕呀！这个，哎，这个万历皇帝他小孩嘛，也有淘气的时候。每到这个时候，顶替人贩子位置的那就是张居正张大人了。这李太后会以七八十岁老太太的口吻，神秘诡异的语气，对着闹腾的小万历说，你闹吧，你再闹，让张先生知道了看你怎么办。这可不是我瞎编的啊，史书上有记载。李太后说，使张先生闻奈何。这句话呀，对万历那是非常的管用啊，效果很明显。这个张先生的威慑力一点也不亚于人贩子。那么自古以来，用来吓唬小孩的人或者是东西有好多好多，从最早泛指的老妖精，还有魔鬼，这魔鬼是西方专用啊，到了后来的具体的人物，比如吧，三国演义里头就有这么一段故事，说这个合肥大战之后，在战场上表现的彪悍无比的张辽先生，就曾经暂时担任过这个吓唬孩子的角色。那些妇女们要吓唬自己家孩子，就说，你再闹，你再哭啊，张文远要来了。那么再后来，到了抗日战争时期，这日本鬼子也曾经客串过一段时间。等到我小时候那阵儿啊，就剩下人贩子了。这人贩子呀，就成了吓唬小孩的主角了。总而言之吧，随着时代的变迁，这吓唬孩子的内容也在变化。但是有一点他是一直没有变的啊，但凡当选这类主角的，绝不是什么让人喜欢的角色。所以从小时候起，在万历的心里，张居正这个名字代表的不是敬爱，而是畏惧。而这在很大的程度上应该归功于他的那位生意人母亲，就那李太后。对于不断恶化的局势，张居正倒也不是一点察觉都没有，
啊，在醉酒事件之后，过了没多长时间，这位老奸巨猾的仁兄曾经提出过辞职，说自己啊干了这么多年啊，头发都白了，现在这个上了岁数，脑子也不好使了，希望皇帝能够啊让他早日回家种红薯。这报告啊早晨打上去之后，没一顿饭的功夫，回复就来了，不行。万历皇帝确实不同意啊，一方面是不适应，毕竟您在这儿都干了这么多年了，是不是？现在突然把这一大摊子事儿全交给我了，这我怎么应付得了呢？另一方面呢，也是试探啊。你说你都干了这么多年了，现在突然的你要不干了啊，是不是真想走啊？是不是说个这个话让我来试探我对你的态度呢？让我听的呀。过了两天之后，张居正再次上书，是坚决要求走人，并且表示我呀不是辞职，只是请假，我太累了，身体盯不住了。如果您要是需要我呢，您随时给我捎个信儿，我再来也成。这张居正并不是虚情假意啊，在他之前像什么夏言呢、严嵩啊，还有高拱啊这样的例子都摆在他的眼前啊，血淋淋的还没干呢。唯一能够生还的那位就是他的老师徐阶，徐阶的唯一秘诀那就是见好就收，更何况徐阶收了之后也没落着好。那么张居正觉得现在也是自己该收的时候了。这话一说出来，万历终于放心了啊，原来张先生不是挖坑，是真要走人。哎，按照他的想法自然是打算批准了。那如果事情就这么发展下去，大团圆的结局还是可以期待的。然而就在这个关键时刻啊，闹事儿的搅和的又出场了。谁呀？就是那位李太后啊。这个生意人和政治家还是有区别的，他的最大的区别就在于政治家那是养羊，生意人呢是养猪，养羊的呢每天放羊，等到羊毛长长了，哎，就拿这个剪刀啊把羊毛剪下来卖钱去，然后呢这羊是接着养，无论如何绝不搞鱼死网破羊死毛绝的事情。而生意人养猪那就不一样了，他只求养得肥肥的，等到了过年的时候一刀下去就彻底了事，没有做长期生意的打算。那么咱们说了，李太后她是个生意人，她没有好聚好散细水长流的这种觉悟，也不需要替张居正做什么打算。哎，这人既然好用，那就一直用到用废了为止。于是李太后就开了尊口了，哎呀，这张先生不能走啊，现在你还年轻，等张先生辅佐你到30岁再说吧。哎，这史书里也有记载啊，这个李太后对万历说，待福儿到30岁那时再做商量。这可就缺了大德了，想走的走不了啊，今年都50-60了，再干他10年不做鬼也成了仙了，这想干的又干不上啊，今年才18岁，再玩10年还能玩得出花朵来是怎么着呀？但是太后的旨意那是没有办法违背的，所以说无论是虚情假意，该干的还是得干，这该玩的还是得玩啊，张居正最后的一个机会就此失去。得，既然不能走，张居正一想，那我就干吧，该来的总会来，想躲也躲不掉。怀着这种觉悟，张居正开始了他最后的工作。从万历8年，也就是1580年到万历10年，也就是1582年，张居正进入了一种近乎癫狂的状态，他是日以继夜的工作，贯彻一条鞭法，严查借机欺压百姓的官员，惩办办事不力的官员，对那些个有劣迹的是一律革职查办。另外他还强化边境防守，蒙古那边俺打死了，张居正就去拉拢他的老婆三娘子，也就是当年把汗纳吉没能娶上的那位，只求对方不闹，
这里里外外只要是他能干的，可以说张居正都干了。大明帝国再次焕发了平静与生机，边境除了李成梁先生时不时的还出去砍砍人之外，已经是消停了很多，国库收入也是极为丰厚，存银达到了几百万两之多，财政也消除了赤字，地方仓储的粮食也非常的充足，至少饿不死人呐，一切看上去似乎都是那么的完美。然而和蒸蒸日上的帝国相反，张居正是蒸蒸日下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他的身体是越来越差，在繁杂的工作当中他经常晕倒，有的时候甚至还会吐血。然而事已至此又能如何呢？没办法，这就是张居正的最后两年的生活。每一天他都相信国家的前途，相信平民百姓的生计，相信太平盛世的奇迹，相信自己那伟大的抱负终于会实现。以他的生命为代价，他坚信这所有的一切，在他的人生的每一刻都充满了理想与信念的光辉。万历十年，也就是1582年的6月20日，大明帝国内阁首辅、上柱国正一品太师兼太傅、中极殿大学士张居正去世了，享年58岁，谥号文忠。张居正死了，皇帝是十分的悲痛，这是真的，毕竟这个人陪伴着自己这么长的时间还干了这么多的事情，要说万历对他没感情那是不可能的，所以他很是哭了几场，甚至有几天悲痛的都上不了朝。悲痛之余，他还下令抚慰张居正的家人，并举办了隆重的悼念活动，一时之间呢，全国处处都是哀悼之声。但是以万历和张居正之间的关系和从前那许许多多不堪回首的往事，太有感情也是不可能的。所谓的十分之悲痛，其实也就悲痛十分钟而已。所以在短暂的悼念之后，长期清算的时候就到了。六月份张居正死了，12月份万历就动手了。当然了，对手还不是张居正。事实上，在当时的朝廷里，最被人记恨的人那是冯保、冯太监。张先生好歹还是翰林出身的，一步步的熬上来的。他冯太监这样一步登天的人要不是后台硬，早就被唾沫星子给淹死了。现在张居正死了，但冯保似乎还是很镇定的，因为小时候冯保经常陪着小皇帝玩万历对他也很亲热，不叫他的名字，管他叫大伴儿，大个的玩伴，关系是相当之铁。所以呢，冯保认为纵使有什么风雨满天，那这个天呢还是在他这儿就塌不下来。然而事实正好相反，这天呢很快就塌下来了。12月有人告他12大罪，几天之后当年的那位小皇帝就在告状信上大笔一挥下了结论，说冯保是欺君误国，罪恶深重。这下冯保可是来了个措手不及，当时就晕了过去。要说这冯先生也只能是节哀顺变了，误国虽然是没有那么严重吧，但欺君确实事实。其实一直以来他都是排在万历最讨厌的人物榜的第二名上，仅次于张居正，因为这位仁兄一直以来都在干一件万历皇帝最讨厌的事情，叫什么呀？打小报告。自打掌权之后，这冯保就以二管家自居了，但凡万历皇帝有什么风吹草动，他都会在第一时间告诉李太后像什么斗蛐蛐了、打弹弓了，包括喝醉酒闯祸的那一次，那也是他去报告的。这说到这儿又说起小时候来了。我小时候这种人一般被叫做特务，是非常受鄙视的。到了万历那儿，这就成了奸贼了。年纪小没能量，也对他无可奈何，
可现在长大了啊，那就两说着了。现在啊，张居正也死了，我不废此人，更待何时？冯保闯了这么大的祸，竟还如此的盲目乐观，其实原因也很简单，他呀是当权当的时间太长了，这权力也太大了，所以呢这智商反而变低了，并且产生了一系列的幻觉，自我感觉过于良好，最后是稀里糊涂完蛋去也。不过呢，看在小时候陪自己玩过的份上，万历皇帝还是留了一手，安排冯保去南京养老去，也没要他的命。那么刚才说的是冯保，张居正就没这么好对付了。张先生在朝中经营多年，很多的大臣都是他的人，现在又刚死了不到一年，立刻翻案恐怕是众怒难犯。更麻烦的是，现任的内阁首辅张四维也是张居正一手提拔起来的。万历皇帝一琢磨，我要是整张居正，他肯定不会帮忙啊，真是不容易啊，太难了。然而很快万历就发现自己错了，因为种种的蛛丝马迹表明，除了自己之外，张先生还有一个敌人，那是一个他曾经无比信任的人。谁呀？就是这个张四维。这要说起来呀，应该算是一个极为古老的复仇故事。在真相揭开之前，张四维已经隐忍了很久很久。说到这儿啊，咱们来介绍一下这位张四维先生。张四维字子维，是山西蒲州人，嘉靖32年的进士。你看表面上看起来这不过是一份普通的官僚记录，但实际上这个人的背景要比你想象当中复杂的多。这张四维的父亲呢叫张允龄，是一名普通的山西商人啊，不算什么人物。但是他的母亲王氏却不同凡响，是王崇古的姐姐。咱们前面讲了，那王崇古那可是啊一代名将，非常的了不得。也就是说张四维是王崇古的外甥。之前咱们说过了，朝廷实力派人物杨伯也是山西人，而且他的儿子娶了王崇古的女儿，也就是说呢，杨伯的儿媳妇是张四维的表妹。怎么样，是不是比较复杂？这后边还有呢。后来呀，张四维生了俩儿子，一个叫张甲辉，一个叫张定辉，他们俩几乎是同时结婚，他们俩娶的夫人呢是亲姐妹，是杨伯的两个孙女。嘿，您看看什么叫特殊利益集团啊？到这会儿您该明白了吧。王崇古那是宣大总督，杨伯是兵部尚书，后来又改任吏部尚书，可以说位高权重。但是呢他却并不是张居正的人，还经常对他颇有微词。舅舅和亲家都这样，那张四维的立场自然也差不了多少。当然了，张四维的这些路数张居正也很清楚，所以早在万历3年，也就是1575年的时候，他就推荐张四维进入内阁，成为了大学士，那也算是先下手为强，卖个人情。然而这一次啊，张居正终于犯了个错误，一个他的老师曾经犯过的错误。10年前徐阶推荐高拱入阁，认为能卖高拱一个人情，那10年后呢，张居正也这么想。但是事实上张四维远没有他想的那么简单，在这个人的心里还隐藏着一个更深的秘密。什么秘密呢？这还得说到5年之前。在5年前的那一天，殷世瞻是大闹内阁，要和高拱单挑，这段咱们也讲过，张居正劝架却也挨了骂。正是在这场闹剧当中，张居正坚定了除掉高拱的决心。但与此同时呢，他似乎也忽略了一个很重要的问题，那就是为什么殷世瞻殷先生会在那一天突然的发作了。其实原因很简单，因为就在那一天之前，殷世瞻得到了一个确切的消息，说高拱准备赶走他，换一个人入阁，所以他实在是忍无可忍，
啊，殷学士就鱼死网破，哎，就算是雄起了一回。而那个由高拱安排要入阁顶替殷世瞻的人，不是别人，正是这位张四维。啊，所以张四维对于张居正这份迟到五年之后的邀请，想要让他感恩戴德，那实在是比较困难。好了，这起谜案说到这儿就要水落石出了。现在我们已经掌握了如下四点。这第一，王崇古和高拱关系密切，他的职务那是由高拱推荐的。第二，张居正准备解决高拱的时候，杨伯曾经亲自上门给高拱求情。第三呢，张四维是王崇古的外甥，也是杨伯的亲家。第四呢，高拱曾经推荐张四维入阁来取代不听话的殷世瞻。于是我们可以得出这样一个结论啊，张四维是高拱的亲信，一个由始至终极为听话的亲信。所以我们有理由相信，当张居正联合冯保赶走高拱的时候，一道阴冷的目光正投射在他的背后。当然了，自信的张居正是绝对不会在意的，在得意的巅峰，没有人能够撼动他的地位。于是当内阁缺少跑腿的人的时候，他毫不犹豫地选择了张四维，啊，那个看上去极为听话极为温顺的张四维。那么之后的一切呢，就是顺理成章了。张居正活着，张四维是无能为力，现在张居正死了，就是他该行动的时候了。那么他究竟会采取什么样的行动呢？咱们下回接着讲。就这样了吗？他牵。